番茄炒蛋怎么炒才好吃？番茄炒蛋是许多人家中常见的家常菜色，不过你知道怎么炒才好吃吗？一名网友于脸书发文分享，最近的番茄价格平易近人，鸡蛋也有降价，番茄炒蛋营养又美味。他也分享了自己的做法，免加水就能炒出媲美餐厅级的美味佳肴。贴文曝光后，引发许多网友按赞留言，番茄炒蛋怎么炒才好吃？内行人起锅前加一食材，口感大幅升级。一名网友发文表示，最近的番茄价格平易近人，鸡蛋也有降价，番茄炒蛋营养又美味。他也分享了自己的做法，一，番茄与蛋的比例1:2:1，三，最刚好，使用牛番茄炒出来的色泽会更红润。二，将番茄滚刀切成厚片，轻松切断备用。三，将蛋打散，留一些蛋白，卖相更佳。四，中火热锅，切记油不能放太少，接着倒入蛋汁，鸡蛋逐渐变熟后慢慢翻炒，蛋液大致凝固就可以起锅备用。五，锅子不用洗，接着再倒入一点油热锅，之后加入番茄翻炒，不必加水，因为番茄本身会出水。番茄出汁后加入番茄酱、白胡椒粉提香。如果想吃甜的番茄炒蛋，可以在这时候加糖，想吃勾芡口感的，这时候也可以加入芡汁。六，上述步骤完成后，倒入先前炒好的鸡蛋，将所有食材混合后，加入葱段拌炒，增添香气，起锅装盘即完成。贴文曝光后，网友们纷纷留言表示，炒得好美优，抗癌的好食物，番茄很营养，要多吃哦。用黑市番茄来做番茄炒蛋好吃，炒得很漂亮，好吃营养健康生活编辑部。谢谢收看。健康生活关心您的生活健康。请订阅、点赞及转传。